色变成这个颜色，7到10天。现在是用肥料的第3天，大部分已经开始变红，然后下午用吹色剂强制转色变成这个颜色，7到10天。现在是用肥料的第3天，大部分已经开始变红，然后下午用吹色剂强制转色变成这个颜色，7到10天。现在是